欢迎收看8月20号的财经 Espresso。晚上好，我是景龙。一开始来看马股走向，美洲贸易纠纷出现改善迹象，减缓市场对土耳其货币危机担忧，加上本地市场看好首相官访中国之旅，有望带来正面的成果。马股全天收报1787.58点，上升了4.11点。汇率方面，虽然国内经济逊色，但投资者避险情绪略微的降温，马币对美元趁势升至4.09900级。接着来看市场交易数据，外资今天净卖出了5501万令吉，而本地机构以及散户则分别买进5122万令吉以及379万令吉。接着来看今天企业 Black and White 的单元。新政府上台以来，为了兑现竞选宣言，宣布了一系列的惠民政策，却发现公共财政的千疮百孔，实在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幸好最近终于传来了好消息，国际油价近来回稳，市调机构 IHS Markit 就估计了，受到伊朗减产以及地缘政治变化等影响，原油价格可能会在今年底或者是明年初升上每桶100美元。而接下来随着市场供应逐步的恢复正常，预计油价明年底就会下降至每桶60美元价格左右。而油价走高其实对大马有利，因为我国是净石油的出口国，而石油相关的收入贡献了主要的政府收入。而财政部也曾经提及，原油价格每上升1美元，政府的收入就会增加3亿令吉。相信油价提高，政府的财政压力也可以暂时的获得舒缓。另一方面，政府正在全面研究物价上涨的原因。财政部长林冠英就以糖价为例，国际市场的零售价为每公斤1令吉40仙，但国内价格却是每公斤2令吉90仙。林冠英在国会回答上议员的提问时表示了，这是结构性问题，并和市场垄断有关。另外，供求不平衡也是价格维持不变的原因。为了降低人民的生活成本以及阻止不负责任的一方调高物价谋取暴利，贸销部将会通过各种的控制物价措施解决物价上涨的问题，当中就包括了通过2018年的价格控制和反暴利条规，加强2011年的价格统治及反暴利法令，以及通过反暴利行动执法。换个焦点，新政府要求电讯公司降低宽频费，提高网速，而上个月马电讯率先响应新政策之后，三大电讯商之一的明讯也在今天宣布了降价的配套。明讯将会把光纤配套价格调低36%至65%，而家用100 Mbps 配套则是每个月129令吉，30 Mbps 则是89令吉。明讯也宣布了将会继续投资在光纤业务，以在未来的数个月之内大幅提升网速，并为民众提供可负担的宽频配套。今天的新闻到此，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